各位好，我是来片全身，欢迎来到全程解说啊！继续大家送上的是玄幻95大师局，有一匹猴子，对两匹95至尊啊！看一下双方选择的角色，那这边是，哦哟漂亮，上来就是一个百合者啊！逆向百合者下臂七小战 C 啊，再接葵花。那打到第二段的时候，他果断的使出战 C 啊，修正一下，再接葵花。那这是一个空中修正的技能啊，就是打对方一个措手不及。好，两匹95至尊也是比较厉害的一位选手啊，但是他的人物属性啊，除了最后一个火舞在对8神的时候可能有一点点优势啊，其他两个角色其实没有什么优势可言啊。压到板边啊，这个8神有点可怕啊，一浪接过一浪，那在压制的时候完全不给对方喘息的机会，压制的很密。好了。对方好不容易逃开，哎，第二个升龙啊，其实完全可以避免被中啊。对方第一个升龙的时候，反正第二个升龙就是猜，你要敢出招，第二个升龙是无敌。好，看一下火舞啊，空中交汇一下，打一个对方的左右侧起身，是一个穿透啊，这边拿到一个后手，再来一波近身直接捏，不要动啊，穿透。漂亮啊！穿透以后的对方够不着啊，近身想来再接个后续，空中直接拦截。看忍者啊，影二在打这种角色的时候，只能拿到一个空中的优势啊，地面的话基本上被牵制住。好，再来躲闪过接后手裙摆，近身啊跳地啊跳地打起身，对方不太好防。那切入的那个角度啊，就你看不准啊，就变成一个逆向啊。看得准的话防得住，看不准就是一个逆向，叫做盲点切入。好，火舞对火舞，就是看谁的火舞更准确的卡住对方的板边，或者是拿到对方的一个上位。来近身啊，扣一下对方后撤。近身一个空中制空拳，现在两匹偏于防守的策略，我觉得不太好啊，还是要多一些进攻。哎，对方一个安全条啊，这没办法，这真的没办法。安全条打造啊，落地的话直接把身后留给了对手。看一下这局，很可惜啊。好，那看一下8神有没有更有机会拿到对方的一个地面的优势。打8神主要还是拿对方地面的优势。那起身则拿安迪，其实他跟8神的很多时候是比较像的，也是需要拿到对方的起身优势。哎，完了，对方的下臂背水掌没有打到，好的，又是修正一下落地，直接一个升龙，再见。这个板边卡的啊，一旦你的下盘失手，葵花打中你以后啊，你就把主动权彻底的交给了对手，因为他可以一直起身压你的下盘，你不动的话，直接一个 C 头。好，8神倒地，一个升龙，那这边啊比较危险，跳 A 摸头啊，下 A 7小战 C 再接必杀没有打中，但是这一套的话，一颗秀的心阻挡不了。哎，对方第2点葵花没有防住。哇，差点还被连续的压制。好的，跳 C 过来，不敢动啊，下臂搓一点，反向一个必杀，确实很难防啊，确实难防。那看一下火舞啊，那火舞打8神也不亏。那至尊其实已经防得很到位了，但最后还是没有卡住对方。好的，打一个落点的身后，2个下 C 形成一个木压。好，也 perfect。好，看一下忍者，起身跳 CD， 加个起身，躲，好，起身连续打对方的侧身，后手倒地，完了兄弟，哎呦漂亮，再见啊，真的帅啊，继续啊，猴子这种掌控全场的能力实在是望风所不能及也。看一下第3局，看下8神怎么压制啊。其实每个人的压制都是有套路的，而且都是有他的就是规律可以去遵循。那就像你做一件事情，
你都是有一种规律可以去遵循。完了，压到板边左右泽啊！站地的话，刚才是一个重合的身位，起身对方是防反了，其实并不是防不住，而是防反了。对方先形成一个逆向啊，重合逆向，然后起身打你的正身位。啊，说话间已经带走了一个角色。好，百合紧身，一波前，好，站壁切一下，完了啊！对方强行跳入偷下盘。那先把你的习惯养成，那八神就是这样，先让你的习惯、防御的习惯惯性养成，那近身再利用这种反惯性打你的失误。所以说一个角色可能结束的非常早啊，逼在板边，动弹不得。好，火舞来了啊！火舞起身跳 CD 啊，跟你相杀。那跳 CD 打中的话，它是一个吹飞的效果。来，近身啊，打一个侧身位啊，一个下 C， 它可以让开那个身高。下 C 以后，它的坐高会发生变化啊。你落地的话，它直接打到你的侧身位，相当于是打到一个身后。那很多角色像卢卡尔的话，他的完全是不给对方这种空当，没有空隙啊，连续压制，躲闪回去后手完了啊，这没办法。好，我们继续啊。那这把的话，其实看的还是EP八神，主要是看八神能不能拿到对方的一个优势。那两批防八神防的不好啊，他已经尽力了，但是他的这种左右泽啊判断的时候，经常会出现比较犹豫的情况，那从而让对方钻到空当。好了，现在逼到板边，那安迪这把感觉已经找到了一些方法，但是打乱动起身啊，这是比较好防的。对方一个大跳的话，基本可以判断为是一个逆向，但是小跳的不一定，小跳有可能是一个逆向正身位啊，正向逆身位啊都可以。好，这个八神被打到残血，对方也是付出了1条血的代价。看一下百合啊，百合的话打八神，其实多让他近身短打啊，打对方一个强弩之末啊，对方的判定即将消失，那这个后撤也是很关键。那跳地压个硬直，前地打一个不可蹲防啊！拳皇95里面特殊技基本都是前地起手啊，不是前臂，是前地重攻击起手。多看一下忍者啊，那忍者呢，他的压制的套路啊，跟八神又不一样。那他比较依赖于头顶的失误，还有这种打躲闪攻击穿透对方。然后压一个起身打对方乱动啊，这是他的压制的一个基本原则。好，跳逆向没有成功，对方一个防空3下跳。好，下臂点一点打对方乱动，对方你看一直想乱动啊。那起身的那一瞬间啊，你可以出轻招，可以出重招，他忍一手，让对方先出招，抢招的那一瞬间啊，正好他判定打到对手。来。一个尾巴，完了，好2丝血，那基本上再见了这把。跳过来，躲闪回去，后手完了，兄弟！啊，追身苦不斩，下一期要战地，哇，完美终结，太秀了。好的，大家喜欢全解说，记得关注，感谢收看，下期再会。